有人问我最近有没有顶碗，如你所见，在顶了。先浅浅的顶一个水碗，润润头。哎，你怎么到桌子底下去了？然后在铲铲面前假装漫不经心的顶走饭碗，注意要确保铲铲在看。好的，我们继续。顶碗的距离一定要长，这样才算给我们的杯直一个明示。我是一个喜欢打直球的领导。好了，位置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就静静的等待铲铲的良心吧。